Hello， 小伙伴们，最近国漫新番《天荒战神》开播，刚开始就是妖兽潮来袭，四位护法不得不以身献技，重创妖兽族，为人族争取了100年的时间，得以喘息。人族也开始了寻找下一任4大护法。这时候，我们几位主角就出现了。先是皇子出生天降祥瑞，这位主角的光环不是一般的重啊，又是闪电雷鸣，还带着真龙降世。这位主角的名字就叫武天。在昆仑宗门内，一位长老发现了一位追狐少年，就这样被带走回宗门学艺了。重点来了，大男主出现了，他呢是姬小发。起初呢，眉间拥有一颗异珠的他是个武学天才，小时候被漂亮姐姐骗走后，就沦为了资质平平的废材。男主小发身边开局有一位可爱的小姐姐小豆芽，贴心的路人甲小哥还帮他们这对 CP 起名发芽。自4大护法牺牲后，荒兽每年都会袭击村庄，所以如何修炼出命轮，练就好的体魄，成了大家最关心的问题。命轮就是人族武修的境界，修武就等于修身，身体的轮藏开启越多，身体的实力会变得更强。主角小发呢，8岁开命轮，10岁已经达到了启灵之境。不过后来小发哥就被小姐姐迷惑了，小豆芽也展现出了不凡的实力。正在局面混乱时，荒兽入侵了。小伙伴们，4大护法是目前出现的几位吗？快在评论区给大风留言吧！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。